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开箱一个我前几天刚刚买的一个小东西啊，哎，就是这个，看了吧？这个是松下的一个小型的电熨斗啊，而且呢，它是目前号称是全球最小的一个电熨斗，小到多少呢？小到放到手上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这个机器的一个包装啊，可以看到正面就是一只手托着一个小的熨斗。二一个，为什么我买这个产品呢？这个产品它是一个宽电压的产品啊，它这个位置已经写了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就是日本的电压是100伏，中国的电压是220伏，就是全世界的这两种电压呢，这个产品都是可以正常使用的啊，就不像一般的日本的家电，在中国的使用的话呢，它是需要配这个变压器的啊，这个就完全不需要的。然后呢，它就是非常简便的就可以使用，它是可以喷射蒸汽，二一个呢，可以就是基底是可以发热的，不需要使用这种专业的熨衣板就可以使用，它也要有这个除臭的功能啊，还有就是去除一些汗臭、饮食臭啊，还有一些就是老年人身上的那种老年臭啊，它都是可以有效的去除的。二一个呢，哦，第三一点呢，它有一个比较安全的设计，就是它的水呢，因为它里面是要加水的嘛，它的水是不会泄漏出来的啊，所以说你出差的时候携带的话也是非常的方便的，并且呢，它还配了一个这个收纳的一个底座，好吧？这个机器呢，实际上我已经开封了啊，因为它本身也没有什么塑封嘛，我就给大家展示一下它的一些配件吧。啊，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小的一个收纳的底座，然后这个是配了一个水盒。这个水盒呢，实际上也是一个量杯啊，就是它每一次加水的话呢，就只能加这么多。这个地方有一个满水的一个标志。然后这个位置还配了一个它的一个收纳袋，你平常不用的时候呢，可以把它放到袋子里面，哎，在家里面就放着。好，这个就是配件，然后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主机的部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哼，真的超级超级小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个就是放在我手上的一个样子，是不是很小很小一个？它有两个颜色啊，一个是蓝色，一个是玫红色。我买的呢是这个蓝色的，顶上的话呢有一个按键，这个按键呢就是蒸汽喷射的一个按键。平常呢你把这个位置这个锁扣给它搬开，哎，它就可以折叠起来，打开就打开了。顶部呢就是它加水的这个位置，然后它的这根线呢，应该是蛮长的，这根线应该可能有个3米的长度啊。它有一个小吊牌，吊牌上写了 mobile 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移动的意思啊，也就说明了这个电熨斗的一个身份啊，是非常便携的啊，非常适合这种出差使用啊。你看这个线有多长，这个线超级超级长。然后下一步呢，我把它插上电，加上水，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效果怎么样。虽然说我机器拆封了，但是我还没有用过。我们现在把它通电吧。好，这个是我接好的水，接了这么多，我们把它加到机器里边去。啊，水已经加完了。它这个位置呢是有一个防丢扣的，所以说这个盖子呢它是一直连在机器上的。我们现在把它的盖子给它盖上，它广告里说了嘛，它是防漏的，是吧？哎，看到了吧？你加了水之后呢，它就是不会漏出来的。哎，没有发热呢，是不是要单独的开？哦，呵呵，这底下有它的开关啊，要把它打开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开关打开了，可能要等一段时间它才能发热。哦，已经发热了，已经发热了。我去拿一件衣服过来。好了，现在我拿了一件我上班穿的衬衣，我们在这个位置，一会儿把这个袖子给它熨一条线出来，看看效果怎么样啊？这样，给它这样。这样印一条线出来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然后这边已经，它这个东西啊，就是说我看了呀，之前我看了一下说明书啊，它通电以后，开机以后，
你要等个一分钟，它热起来之后啊，你才按这个按钮。哦，它这个蒸汽还蛮强的，看到了吗？就这个电熨斗呢，它不像那种大功率的电熨斗啊，就是你按了开始以后呢，它就一直不停地喷蒸汽，对吧？因为它这个水盒也是比较小的，所以说它这个呢是一个相当于半自动的功能。哎，顶部有一个这个蒸汽的按钮，你要熨之前你摁一下，它就喷一下蒸汽，摁一下喷一下蒸汽。好吧，现在我们来，这怎么有根毛啊？我们现在来熨一下试试啊。哎，效果还不错哎，看到吗？我熨的这条线，哎，一下就出来了，还不错的，还不错的。因为这个地方我不敢熨多了，一会儿把我这个鼠标垫给我烫坏了。我这个鼠标垫能买成600多块钱，啊，总体来说还是可以是吧？哎，功能性上还不错。啊，它是两部分啊，这个底板它是会发热的，啊，非常的烫。然后呢，底板就可以熨衣服，然后你适当的喷一些蒸汽，就可以让这个衣服在瞬间就能成型。哇，它的喷射喷的好远啊，能喷差不多有1米的距离。啊，能喷1米的距离啊，这个喷射的这个蒸汽还是比较强的。这样我把它关机吧。然后这个位置看到了吗？有一个收纳底座。把它放上去，然后把这个卡扣一卡，它正好卡进来，哎，它就这样收纳的，其实真的蛮不错的，而且特别的轻，可能就是大概200多克、300克的样子，很轻一个。就是你平常如果出差的话，像你是这种公司上班的这种白领的话，有这个熨这种衬衣的需要的话，把它放在旅行箱里面，也是完全没问题的，非常的轻。你呢也可以把它提前加上水啊，加了水之后它是不会产生这个泄漏的这个情况的，还蛮不错的。给大家再看看这个功率啊，哎，看到了吗？这个是它的功率啊，它的这个蒸汽的功率啊是230瓦啊，这个是非常低的。然后底下这个 Dolai 就是这个金属的这个发热板的这个功率啊是700瓦啊，相对功率来说还是比较低的。因为我买电熨斗的时候我看了一下，就日本这边它像日立还有东芝。那种正常的标准体积的家用电熨斗啊，带这种高温蒸汽，可以选很多模式的那种电熨斗的功率基本上都在3000多瓦啊，功率是非常高的。特别在日本的这种100伏的电压下啊，就是它整体的一个功率值是非常高的，是吧？像这个的话呢，它就是功率很低，只有一般的电熨斗的大概可能1/4不到的功率啊，因为它这个发热板啊，虽然说是700瓦，但是它温度达到之后呢，基本上就停止工作了啊。主要就是这个蒸汽，你摁的时候的这个功率，就200多瓦的一个功率，啊，还是蛮不错的。这样一个小电熨斗，我买的还是挺满意的，因为我正好有这方面的需求嘛。因为之前冬天啊，就是那个衣服是烘干的嘛，有时候，用这个烘干的时候，很多衣服放在一起烘，烘完之后出来就真的太皱了。我之前一直没有这个电熨斗啊，所以说这块儿，这个衬衣啊，那穿起来真的太丑了啊，所以我想呢，就买了这个电熨斗。然后之前呢，也有很多。朋友就说让我推荐一些比较好用的，然后比较性价比比较高的这个小家电嘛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还是蛮不错的。然后如果你们有需要的话呢，我可以帮你们买这个东西，可以买这个啊，因为它这个包装看了吧，它比较小，而且重量比较轻啊，所以我利用工作之外的时间的话呢，如果你们有需要的话，可以帮你们买这个。别的家电就买不了啊，别的家电确实太大了，好吧，相当于就是纯粹的。分享给各位，它有两个色，一个是玫红色，一个是蓝色。这个我还挺满意的，还挺满意的。就这种日本小家电的这个设计啊，确实人性化方面做得不错啊。好吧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个地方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